好，我们看到主题5基本第5题，求两平行直线的距离。第一个求距离，第二个求包含这平行直线的平面方式。第一小题，好，两平行直线，这叫 L1， 这叫 L2。好，这叫 L1、L2， 它们的方向向量都是1、2、-1，没有问题。但是怎么求这距离？其实很简单，你只要把它 L1 上面有一点，这一点叫1、0，好，然后呢 ，L2 上面有一点叫做-1、0。请问我可不可以用这两点的距离来当做两平行线距离？不行，一定要垂直嘛。好，因为你也不确定它给我的点是在直线上哪一边，所以绝对不可以用这直线上的两点去算哦。这时候怎么办呢？其实很简单，你就把一点抓出来做垂直，所以就变成点跟线的距离。所以我可以先找这个投影点，一个点对另外直线的投影点，然后把它变成一点跟一线的关系啦。好，所以你要这是找出这个点 H， 就是设参数式 ，H 在 L2 上，所以就设 H 的参数是点加方向向量 t 倍，点呢我用-1、-1、0、-1、-1、0，好，零不限，加 L 的方向向量1、2、-1， 1 t 倍，2 t 倍，-1的 t 倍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再去做，这个假设叫 A 点，好 ，AH 向量就是 H 减 A，H 减 A，H 叫做这不是 H 哦 ，H 是这个 H 减 A -2加 T，H 减 A -2加2T，H 减 A 负 T， 好。跟这一个 L2 的方向向量叫做1、2、-1，这两个是垂直的。好，那垂直内积为0，所以我直接用内积为0哈。这个内积叫-2加 t， 然后这个内积叫-4加 4t。好，最后这个内积叫加 t， 好，等于0，内积为0，所以这时候 t 赶快算出来。6t 等于6，t 等于1。好 ，t 等于1，所以 H 点就出现了。H 点就叫做1带进来0，1、-1。好，所以 H 点真正的这个垂足的点叫做0、1、-1。好，所以第一小题这个距离就可以用两点的距离公式 AH。哦，就是把它变成一点跟一线的关系，因为两平行之间的关系，两平行线的关系这距离都一样，所以随便抓一点去算点到线的距离就会就是这个两平行的距离了哈。所以110跟抱歉，0、1、-1的距离呢 ，S 差1，Y 差0，力差1，好，所以答案就是根号2。好，所以第一小题就根号2了。好，那当然我们详解是用另外的做法，好，没关系，我们教你们做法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有兴趣的同学可以来问老师这个到底是怎么去处理的。好，来，那第二小题他说，请你求出包含两平行直线的平面方程式。首先，这个平面好，我画图，这两个直线是平行的关系 ，L1、L2。我要怎么找这个平面方程式呢？就是找点找法，通常法向量比较难。好，点的话，这个直线上的点都有，所以这时候 A 点，他说这个 A 点叫做 L1 上面的110，那 B 点叫做 L2 上面的点-1、-110。好 ，B 点叫做-1、-110。好，那第一个点的部分，找点的部分，你要用 A 点、B 点都可以，好，1点110好了。然后第二个找法向量，法向量通常要找两个向量外积。首先 L1 跟 L2 的方向向量都会跟法向量是垂直的。好，那这个法向量呢，叫做方向向量叫1、2、-1，可以吗？好，它这边是说 V1 啊。好，
然后呢，接下来 V2 呢 ，L2 的方向，它当然也是一负负也会垂直，但是这里是相同项，我要两个不一样的向量才可以进行外积啊。所以这时候我再利用另外一个两点 A 点跟什么 B 点又可以做一个向量，而且躺在平面上，它也是跟法向量垂直的，所以 AB 叫做B 减 A，B 减 A 叫做-2负20。当然你用 AB 也可以啦。哦，那我们这边也是还有 AB， 所以今天我的法向量就是这两个向量的外积 ，OK， 所以这边我们就直接计算，得到这一个。好，那它可以约掉2，得到1负1负1，所以法向量得到了，方程式的系数就得到了，也就是 x 减 y 减力，最后再带110或带-1负1都可以，所以答案就是这样子。